上世紀90年代，香港在核心商業區中環籌劃建設巨型樞紐，它要接駁各種交通線路，並且滿足大型商場、寫字樓、酒店等商業功能。这個設計中最複雜的就是如何接駁中環各個方向的人流。中環的日均行人流量超過8萬人次，各種路線像蜘蛛網一樣縱橫交錯，貫穿四面八方。承擔主要步行功能的不是路面，而是行人天橋。行人天橋是香港最具代表性的連接物，地產商打通相連的建築形成橋梁，行人避開車輛，直接在建築之間穿梭行進，沿途商家也能收穫源源不斷的客流。於是，行人天橋在政府和開發商的支持下，逐漸形成一連串無間斷的空中步行系統，將整個城市編織成一個3維的網絡。它們像香港的一條條毛細血管，把行人輸送到每個終端。